钱。好，第二个，这个是欧姆姆给我手链，这个是我自己选的，它是一个3条合在一起的手链，所以很优秀哦。这样子，我没有这样子手链，所以这个是比较特别的，它是3条连在一起。明天我才戴，今天不要戴先。OK， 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我安哥给我 bling bling 大条，很美，这个我很喜欢。珠光宝气，整个富贵富婆样子，很美，我很喜欢这个。OK， 然后接下来是我们的结婚戒指，一对结婚戒指，叮叮，是卡贴尔，我们2个是一 set 的，然后开出来记录一下，一按这里，开了2个卡贴的，一对男的，一对女的，一只男的，一只女的，2个是同一个 series 的，有一个卡贴在这里，然后是我选的是玫瑰金的颜色。OK， 明天我们会戴这个，我很喜欢它的盒子哦。其实一开始要买就是要它的盒子了，不是为了那个戒指。然后接下来我要 unbox 我明天会戴的耳环，这个是我仔买给我的去年的 anniversary 礼物，在一起多久我不记得了 ，maybe 4年还是5年？4年，好像是4年还是5年啊 ？OK， 不重要，是 anniversary。现在要开了啊！记录这个历史性的这一刻。它的结打得很美哦，我买了3个月哦，我都不舍得开。现在有人记录一下，真的是很值得，历史性的这一刻。我的 ribbon 打开了，明天我要戴耳环要揭晓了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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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还有一个那个说明书还是什么？这里有一个价钱呢。我买的时候我坚持要 made in France 的，他找来找去找几次给我有 made in 意大利。我本来选另外一只，但是我其实是喜欢这个金色啦，因为我all along 就是 prefer 金 compared to 银啊，所以我到最后他找回这个 design， 可是我还是就是总之一定我要 made in France 的。所以那个 sales 我觉得蛮 satisfied with 他的 service， 因为他没有不耐烦跟我的那个 request， 所以开起来很多层保护。我的耳环，明天我要戴的金色，明天我的系列是金色。这样拿出来了，整个可以拿出来了。明天我要戴这个耳环，很秀气，Chanel的经典款，我很喜欢这个颜色，然后还有一点点 bling bling 小钻，开心开心。3月24号，漂亮。记录完毕，开箱 unboxing 完毕了，暂时是收到这些 ，maybe 接下来还会有 ，hopefully， 嘻嘻。